大家那边的长得很好。现在很厉害啊！应该是梗，但没关系。如果在山下看是没有意思的哈，在山下。不要讲话了。是要到什么吗？还是到结束了？到结束了吧？开始的啊，还在倒哇，那边大家而且还更漂亮。大家也在放哎。ROC 上台啊。拍起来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有录。100耶！变成酷毙了。这个角度刚刚好。100呀，有呢有，我有录到。啊，不是要实况转播？有啊，我有100呀，耶耶耶！哇，这个漂亮。这太酷了。LED 嘛，哎，他开什么？对到。这个角度才看得到100哈。哇，好帅啊！有照到你吗？照到你吗？看不到。可能冲我们的评论。哇，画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爱心小孩是吧？怎样？好像会重复。这是什么？飞龙！而且不同角度。真的太酷了。耶！以前都鸡毛掸子哈。对呀。也是火柴棒。飞龙！耶，红色的，换红色的飞龙。上面有电视动的，还要推打出去。电视的动画弄得太好了。啊？看下去了。交叉。哇，不会加油枪，太强了。太酷了！哇！圣诞节吧？你赶快接着！哇！是灯，这也太酷了！他们在近看不到那个花样。哇吼！这太强了吧？这是烟火吗？你是搞错节日了。火车棒。有，也就是烟火，你看有烟。有了这个。结束了。应该没吧？应该还有。你要 ending 好吗？这看起来结束了。还有，他说最上面还有一个很上面的。
啊，结束了。灯在亮了，下面那个红灯在亮。啊，没了。下面有，看一下。结束了，没有了。没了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没有了。没了。他没有 ending。他什么？他不是 ROC 都，他不是 ROC 不点吗？然后每个桌子在下。这个没了吗？5分钟了。没了。5分钟。哪里？那旁边的啦，那旁边的啦，101的没了啦。金华城吗？金华城的。